今日同大家介紹呢隻海鷗馬年限量版陀飛輪，採用咗自家製超薄自動上鏈陀飛輪機芯 ST8610，厚度僅4.3mm， 手錶直徑為42mm， 戴上手好輕好貼手。呢隻錶最大嘅亮點就喺個錶底嘅擺陀，佢嘅靈感源自於敦煌莫高窟嘅翼馬，象徵好運長瑞。錶底採用咗藍寶石玻璃，清晰見到玫瑰金色嘅翼馬擺陀，轉動騰飛，寓意馬到功成。經典玫瑰金色錶殼配上啡色嘅鱷魚皮皮帶，黑色漸變深紅色錶盤，加上仿古琴嘅斷紋同黑中位置古琴輪廓嘅指釘互相呼應，充滿東方文化底蘊。光面及拉絲立體切割指釘以及指針，做工細緻。6點鐘位置嘅陀飛輪屬於無卡度法碼微調擺輪，目的係追求機芯穩定性。成隻錶連錶殼厚度為9.6mm， 擺頻28800擺，提供43小時嘅動力儲存。呢隻海鷗馬年限量版陀飛輪結合咗中國文化同中國心，全球限量500隻，隨錶附送多條皮帶，極具收藏價值。歡迎大家嚟 City Train Tmall親身感受及試戴。